立秋后必吃的10道经典家常菜，最后一道价值千万。第一道，很多人到现在都搞不清楚韭菜炒鸡蛋是韭菜放鸡蛋里炒，还是鸡蛋放韭菜里炒，怎么炒才弄不出汤？今天就把我做菜30年的经验分享给大家。锅不放油，倒入韭菜，把韭菜的水汽炒出来，这样吃起来才会更香。然后把韭菜倒入鸡蛋里，加盐、胡椒粉充分搅匀。我都分享800多道家常菜，一直都没得到你的小红心。明年家里还有3个女儿上大学，压力真的是太大了，麻烦你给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油热倒入鸡蛋液，用铲子轻轻推动，炒至3面微黄，这样吃着更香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二道，每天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记得来看看我，也许有一道家常菜正合你的口味。香干改刀，切成厚厚的薄片，油热下2块钱的五花肉，炒出牛油，再下蒜末、小米辣、豆瓣酱炒香。我每天都在废寝忘食的教做菜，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下次想吃不会做随时找得到我。放入香干，调味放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翻炒均匀，再下豆芽、韭菜，配得色红黄绿，这样才能引起你的食欲。做菜其实没这么难，您把我的视频收藏起来做一遍，保证也是一个家常菜，能手。第三道，很多人把西兰花买回家就头疼，不知道怎么做好吃。下次你们要是再买西兰花了，您就像我这么做，不但翠绿不发黑，而且营养还不流失，关键是太好吃了。第一步，清洗西兰花的时候，一定要往水里放点盐，给它浸泡15分钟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西兰花表面的农药残留和虫卵。西兰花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料汁儿，碗里放入多一点的蒜末、辣椒段、白芝麻，锅半勺热油激发出香味，然后再放入生抽半勺陈醋，少许的芝麻香油，一点点的盐、鸡精，1小勺白糖，搅拌均匀，这个料汁就调好了。第二步，要想让西兰花翠绿不发黑，往水里放点盐和食用油是关键。水开下入木耳、西兰花、胡萝卜，放盐和油，会让焯烫出来的西兰花营养不流失，且颜色保持翠绿。每天都在更新美食，只希望你能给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，非常感谢。大约焯烫2分钟左右捞出，然后放入凉水里过凉，之后攥干水分。第三步，把西兰花、木耳、胡萝卜片放入拌菜盆中，再倒入调好的料汁，上下翻拌均匀即可。西兰花以后你就像我这么做，蒜香浓郁，清火解油腻，怎么样？你也赶快试试吧。第四道，注意看，这是网上很火的蒜蓉丝瓜新做法，不用油炸，不用烤，在家也能做出比饭店还好吃的味道，建议收藏。5毛1斤的丝瓜，刮去外皮，切成均匀的厚片，加入1勺盐，倒入清水浸泡一下，这样丝瓜就不会变色发黑。碗里打1个公鸡蛋。不知不觉我发了800多个作品，还没有得到您的小红心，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给我点个免费的小星星吧，拜托您了。盘底铺上泡好的粉丝，摆上切好的丝瓜，中间打入1个鸡蛋，碗中放多点蒜末、红辣椒丁，用热油炸香，再放生抽、蚝油、鸡精、白糖，搅拌均匀。它还可以做蒜蓉茄子、蒜蓉金针菇、蒜蓉生蚝都非常好吃。水开上锅，大火蒸6分钟，出锅淋上1圈生抽，撒上葱花，浇上热油即可。做法简单，好吃又好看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洋葱炒鸡蛋是一道非常简单又好吃的家常菜。今天这个做法你试过之后就知道有多好吃了。新鲜的洋葱从中间破开，再改刀切成丝备用。碗中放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生粉，少量的清水搅拌均匀。油热下4个鸡蛋，快速的滑熟盛出备用。再下洋葱丝，开大火翻炒个1分钟，把洋葱的香味一定要炒出来。再倒入鸡蛋，淋上前面调好的料汁，最后开大火随便翻炒几下入味即可。想吃在家你也这样试试吧。第6道，以后下班回家要是没胃口了，你就像我这样花3分钟做个香菜牛肉，香辣可口，一家人都抢着吃。牛肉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加胡椒粉、生抽、毛油、葱姜水、淀粉。腌牛肉千万不要放盐，不然又腥又柴。抓匀后封上食用油腌20分钟，水开下入牛肉，烫29秒，变色了立马给它捞出来，然后加蒜末、辣椒粉、黑芝麻，用热油呛香，加生抽，少许香醋、毛油、白糖、青红小美辣。不喜欢吃香菜的可以多来点，用我的左手抓拌均匀就可以了。这一口下去，比一只猪都不换。第7道，百吃不腻的一道下饭菜，豆芽炒粉条。做法简单，没胃口的时候一定要试试，太香太下饭了。
把煮好的粉条加老抽充分搅拌均匀，留着备用。3个鸡蛋摊熟盛出，锅中油热放蒜、小米辣爆香，倒入豆芽。我每天都分享一道家常菜，你就给个关注吧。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炒至断生后放入粉条、鸡蛋、一把韭菜，调味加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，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，简单又好吃，赶紧收藏试做吧。第8道，为什么饭店的红烧茄子那么好吃呢？其实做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做这一步。今天我把方法揭秘给大家，记得点赞收藏。茄子洗净后全部切滚刀，加盐腌出水分，尽量挤干，裹上淀粉拌匀。碗中倒入蒜末、1勺糖、1勺盐、1勺蚝油、1勺生抽、几个小米辣，加一点长姜水，搅拌均匀。起锅热油，下茄子翻炒，待茄子变软后倒入酱汁，大火翻炒。红烧茄子一定要多留点汤汁，特别下饭。每天不知道吃什么的，可以关注我龙小厨，让您的家常菜丰富起来。第9道，平时不要总是大鱼大肉的，试试这个木耳炒山药，清淡好吃又有营养。准备长山药去皮，先斜刀切成段，再改刀切成棱形片。空碗中放盐、白糖、少许淀粉，加入半碗清水搅匀，调成料汁。锅中烧水，加入半勺白醋和一点食用油。水开下入山药和木耳、青红椒，焯一下水捞出，另起锅炒香蒜片，下入焯好水的食材，开大火翻炒几下，再淋入调好的料汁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，简单好吃又营养。第10道，很多人都喜欢吃虎皮青椒，但是自己在家要怎样做鸡入味又好吃呢？其实方法很简单，看一遍就能学会。青椒最好选用螺丝椒，这种辣椒皮薄辣度轻，也更容易入味。锅中油热倒入辣椒，用勺子压出辣椒的香味，煎至像这样的虎皮状，盛出备用。另起锅蒜末、小米辣爆香，加2勺干妈继续煸炒出香味，再倒入辣椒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。我每天都在废寝忘食的教做菜，您就给个关注吧。下次想吃不会做方便找到我。非常感谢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虎皮尖椒，我一顿能吃3碗饭。学会了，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